冇講個歌名。咁嚟緊呢只歌咧，係《此恨綿綿無絕期》。咁係講邊個咧？係講阿袁雁翁同埋佢嘅妻子烏林達，佢哋嘅悲歡離合啦，生離死別啦。咁呢個故仔都幾悲哀嘅。阿袁雁翁係咪叫佢老婆做烏烏下噶？我不知道，我都不是那個年代的。不過呢，其中他有一句說話呢都挺感動的。是什麼？你不記得？我沒有學過這首歌。你沒有學過這首歌嗎？是啊，所以我不知道。哦，那好吧，我們留給我們接下來兩位師姐唱給大家聽吧。那我們有請施朗師姐和陳慧芳師姐帶給我們這首《此恨綿綿無絕期》。好，有請兩位。是，有請兩位。
向我撒取答面，如若不允，尽诛三族，这叫我如何是好呢？腿风之雀跃，陛下眼有
月收家人间收，一对影影秋水削削摇声茂，何其闯威飘花却而足弓长柳，剧练弓长柳，任人攀折任人攀，见佢轻盈如柳对眉，轻轻一皱，抚擦皱啊雪，步啊擦，令人将玉女去啊香。古月那
流，從情莫屬痛心苦透。信遥帝了，阑珊春色尽叹笑，红消绿瘦，苦应长傲叹，痛心疾难受。
头生人世呢？昂床七啊尺，一丈啊宽，灵金苦养有人，灵金足象马可汗善，拳曲苦有，我欲康啊盖。为个驱尘去步，迎香碧啊月啊，花红啊流。
天山族，只是风潮上京，切身自有打算，全情报捷，誓不负君。答应。哎呀，难算，心中意为红袖。唯望盼苍天来庇佑，轻轻若女走关山，只身千里，但希望回望，牵衣买泪洒。